都是非常棒，不分上下。那能够经过这样评选出来，而且品质保证，北埔香是每年45,000斤，峨眉香是到达90,000台斤。每次评鉴完毕之后，喜爱喝茶人都被他一买而空。那所以这一次我们评鉴出来，我也欢迎所有的乡亲朋友赶快来选购我们的东方美人茶、碰风茶。就是每天去山上啊，然后就是炒那些全部都是用人工去那个割草那些，对啊，然后要用心一点，也要感谢评审青睐，我们才有那么好成绩，也要谢谢老天。